嗨，我是你的树洞精灵郑星源，来自花开星球。我有一个超能力，就是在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就会出现，收集你的坏情绪、小心事，做你寄存烦恼的倾诉对象。当然，也会用我的方法逗你开心。虽然想经常见到你，但是更想你开心多一点。未来让我们创造更多的快乐回忆吧。现在是早晨6点，我想分享一部电影，叫《倒霉熊特工》，送给即将踏入社会的人。也许在每个转折点都会发生一些不幸，如果你现在觉得自己有点倒霉，但没关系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因为好运马上就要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沈腾。我是杨迪。我是卢思豪。我是高阳。我是隔壁老樊樊凯杰。我是陈佳。听说花开半夏的5位训练生：子瑜、郑星源、黎明旭、韩瑞泽、万雨辰，要去参加青春有你3了。祝他们在节目中有出色的表现，取得自己满意的成绩，一定要展示出自己的专属魅力。花开少年们，不要怕，大胆往前冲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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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爱奇艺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 爱奇艺